也带了厉害的东西。哇，嚣张嘞！哎，你好嚣张哦！我就觉得好像你是要拿两个冰冻的鱼给我们。很厉害的这个鱼子酱，牙膏哦，牙膏，鱼子酱，这个这是牙膏吧？这个很强的伴手礼。我跟你讲，这个鱼子酱呢很特别，是他们其实在当地的超市。只要是当地超市，其实基本上都会有卖。它里面就是新鲜的鱼子，然后它有两种口味，一个是比较咸的，跟另外一个是比较 cream 一点的两种口味。然后今这个呢，我有带给大家。那吐司有没有？好不好？我吐司来吃看看。抹。好 ，OK。来，来了。然后呢，其实呢，这个鱼子酱呢，它就是很简单，只要这样挤在面包上，它很像那个跟日本的一样，它很像明太子，明太子沙拉的颜色，对，它就是明太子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对，它也是，都是鱼子，嗯，但是呢，它呢毕竟是冰岛嘛，欧洲人的口味是比较咸一点的，咸，所以建议大家不要沾太多，对。然后它的味道也是比较 natural 的味道，不像日本很多是有调和过的。哎呦，这样也要偷呛？不是，因为日本的鱼子酱其实如果在贩售这样一整条，它是稍微有调和，比较味道没有那么重，很咸，对不对？不会啊，你觉得是 OK 的 ？OK 刚好哎，真的。那味道是怎么样？就是咸咸的啊，就咸咸的。哎，但我觉得哎，大家都有在吃的，是不是？除了咸咸以外，可以真的是说它有带那种海洋的那种。新鲜的那整个味道，你知道吗？像对啊，欧洲人啊，什么冰岛那边，我们是比较不怕那个鱼的那个味道。像台湾都很喜欢去那个腥味啊什么的。其实在欧洲比较还好。那这个如果是很新鲜的，它会保留所有新鲜的鱼的那些好的东西，对，都没有去掉。我觉得带我去冰岛哎。如果大家在家里啊，就是可以先把吐司放到烤箱，稍微烤点脆脆的，然后抹上奶油之后，再抹上这个鱼子酱，那口感会更丰富，就会更好吃。我觉得太咸了，所以它是鱼太子，它是就是鱼子，它没有特别说是哪一种鱼，它就是鱼子酱，就吃起来比较像明太子。嗯，对，就是咸咸。然后我觉得炙烧过应该也很好吃，一样可以用日式那一套做法。是，翔哥怎么样？我觉得它吃起来有一点像。翔哥，你剩下一点点。什么剩下一点点？你不要看它只剩一点点，它本来就大，它稍微一点点而已。这样还要咸？真的啦。珍贵，珍贵。所以我刚刚慢慢细细品尝，然后我觉得它其实吃起来有一点点亲切感的那种鱿鱼丝的感觉。哦。有一丝的香味，有点那种香味了。对，哎，这一条在超市其实才卖100多块，100多200，很便宜，台币嘛，换算成台币。但是在台湾要卖到500到1000，一定是非常贵的，而且其实没有那么好找，因为我找了当地超市5、6间才找到。对，就是当地人都会扫货那一种。真的。好 ，OK， 今天还带来不止这样东西。对，我跟你讲，还有一个东西，带来纪念品哦，你要跟大家分享。这个伴手礼我超级推荐。为什么？就是呢。它是极光保险套啊？什么意思？来，我家看极光，这样可以这样邀约女孩子啊？就都来我家一起来。设计是可爱，这个很可以，很可爱。它就是一个裸体的男生，然后坐在那边，然后这个哎火山喷发，你看。对，这个就是它有好几个，好几个图案，有几个2、4、6，有喷火的啦，哎。喷烟的啦，还有喷水、喷水柱的，喷水，它就是整个这个有那个形状，是比较像。它这些啊，都是他们当地非常非常知名的景观，自然景观，像喷泉啊、火山岩浆啊、极光啊。然后呢，就是因为它很小一个，然后也才带200多块，280左右，所以很好当伴手礼带回来。这可以打开吗？可以可以，开一个嘛，因为我没有开过。哦。它会不会有味道啊？什么味道？这个 Ken 哥专业，他是见识专家，他拿过这个当鱼子酱的味道吗？他那边演说怎么弄？你有什么口感？整个手机，哎呀，很油哎！油啊，他的那个润滑剂给的蛮多的。哇！哎呀！哦，哎，好像在变变魔术吧 ？Watch， 这太长了啦！的确，的确，做的那个筛选也比较大，对不对？适合当伴手礼，这个不适合用，不错，很好的伴手礼，谢谢伟云。好，接下来是凯琳要来推荐一下他的最爱。
对，我要推荐去澳洲必须要买的一个零食。那这个零食又好吃又很好玩，这个零食叫夏威国。那很多人就觉得夏威国是来自夏威夷，但是不是啊，是我们澳洲本土的零食。那我觉得最有趣的是，你一开这个小包的时候，你要从里面拿一个小啊，这是工具，好像铃铛，就是长得这样，小工具长那样，对，长那样，那是什么东西？然后你要用这个工具去拿一个夏威果，然后放进去转开，好像拍栗子哦，它是一个开夏威果的工具，对，要不要看？好酷哦，好像钥匙啊，开果器，哎呦，还要钥匙的，哎，真的很像钥匙哎，来看看，插进去，它是不是徒手就想开？感觉很难开。用转的，转的，为什么用力啊？是暴力网吗？哎呦，会，看来不太会哦。你可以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可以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，哎，哇，完整的，完整的，厉害！我们一般吃到就只有果仁而已，是没有这个外面的壳啦，可以享受一下把它打开的乐趣。所以有人会直接用牙齿咬开吗？不会啦，都会太硬吗？你试试看啦，那这就没办法转啊。感觉好硬，来了，来了，一段牙齿与下颚断掉了，神经病啊！用前面你不要用嘴巴，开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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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厉害了吧？他的牙齿也开了，牙齿，这感觉这魔术秀再开一个，再开一个，哎，大家。大家不要学，牙齿很可怕，会断掉。这个会，会生病。神经病，他有这个不开，用嘴巴开。哎，开完以后没有牙齿吃夏威夷果。嗯，好脆，好脆，好吃吗？好脆哦。哎呦，想吃。你等多啊？啊，他没有动啊。哎呦，好吃哎，大家有吃吗？好吃，给你啊。没有，想吃。这北华镇，这吃包北华镇。干老板面。三百倍，应该开不了。干杯一把！今天你没力，给我站啦！好痛哦！对啊，这个不行，这个还蛮……对对，所以这个工具是必备的。这夏威国人就是简简单单一点点盐巴的调味。对，然后呢，夏威国人吃完呢，又有点带一点甜味，真的很香哎。来，凯琳今天是不是也要出题的？那我对不对？那一包225公克的代可夏威国在澳洲。换算台币多少钱呢？就是你那，就是你现在这一包吗？对，就是这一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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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台币多少钱？然后也包括那个，就是如果你很接近的话，接近也可以吧？接近，只要你不要超过20块好了。坚果好贵吧？正负20块，要用台币，我们就应该算贵了。来 ，OK， 请翻牌。450哦，350啊，有400的，500。我外国人400-500块，他们都蛮有钱。400-500，这么贵啊？这边你看这边75，七十五，168啦，100块啊！当地的呢？当地又不是在台湾买，当地的需要那么贵哦？对，我们来看看凯琳，来，正确答案是多少呢？100。靠近的，答对啦！太好了吧，好厉害！哇，进来看看看，188了。哎，我们也没有差太远吧？哎，哦，来来来，可以可以可以。我觉得他这样开法很 natural， 就感觉很就是最纯，而且我觉得会上瘾。他开有一种满足感，你把一个脆脆的壳打开了，啪一声，有一种快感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其实我真的哇，这个声音，我真的觉得你们台湾人太爱这个啪的这个感觉。你看，我们会啪，对啊，这啪，我们很爱啪啪啊，不会啪而已。啪啪啪，那么多年不喜欢就是啪吗？啪啪啪感觉。No， 周一至周五晚间9点，中间综合台，同学来了。